众朋友您好，欢迎您继续来收看中国国家羽毛球队的队内对抗赛。这次比赛呢是由中国羽毛球协会和海南陵水县人民政府主办，在中国羽协的官方公众号上直播，希望大家都能够在时隔几个月之后啊，都能够来收看这样的一场队内的对抗赛，看一下自己喜欢的球员啊最近的一些情况，看看国家队的年轻的球员啊，还有这些核心球员的这些状态最近怎么样。今天呢我们在演播室当中呢请到了蔡妍妍，中国羽毛球队的队员蔡妍妍来到演播室和大家一起来关注这场女单的较量。这场比赛呢是何冰娇对阵王芷怡。何冰娇大家都比较熟悉了啊，97年出生的球员啊，江苏的球员，目前世界排名第9位。王芷怡呢是00年，目前的世界排名第17。我们也请妍妍来介绍一下，你怎么来看这两位球员最近的训练的一些情况啊，包括你对这场比赛怎么看？我觉得这场比赛吧，肯定会比较艰苦打的，因为我觉得大家的对抗的能力都有提高，所以多开肯定不会少。嗯。而且王芷怡的打法又是那种也是比较耐球，多开，所以要看何冰娇这边用什么办法来限制对方吧，因为何冰娇还是有几拍进攻的嘛，对，看他怎么把自己的进攻发挥出来。说到多拍啊，又是一个多拍，是2-1，王芷怡发球。在去年的全国锦标赛上，王芷怡是最后，是输给了陈雨菲。嗯，对，打了104分钟。是获得，最终得了亚军。但是那场比赛他的发挥其实也很好。对，他很稳定。是。球。换发球，二比二。3-2。放网，发球，发发球，3-3，又劈掉了。确实很刁钻，对，而且想法很，思路很清晰啊。对。4-3。都在互相的抓对方的正手，因为何冰娇是个左手，左手也比较喜欢控就是右手的正手，因为他也是正手。机会是啊，像这种球还是非常提士气的啊。是。开局之后比分一直没有拉开，4-4。因为何冰娇就是要靠一些进攻来突破王芷怡，因为跟王芷怡慢拉慢掉，反而她也不是不害怕这种的。嗯。两个人年纪相仿，何冰娇大3岁。嗯，对。
亮，好球，五比四，这个对角变化的很好，对，而且第一拍调整的很好啊，没有特别好的杀球的进突击的机会，对，很耐心，很耐心。发发球，五，网球，比五，往前的技术动作还是很细腻的啊。嗯，他这种球又是在网带上停了一会儿。发球六比五，头顶杀直线，哇，漂亮！反拍的过渡，半场球，发发球六比六，我操，你再看，今天王芷怡往前的质量很高，很高啊，而且守得很好啊，即便是被对方扑到了，但是这个球还是能够准备下一拍嘛，是准备的很充分。七比六，虽然和何冰娇相比呢，王芷怡参加的大赛的没有那么多，但是像去年的印尼大师赛啊，当时和山口茜的那场比赛，尤其是决胜局打到了26-24才获胜啊，那场比赛也是打得很精彩。对，好球，漂亮。发发球，七比七。王芷怡还是比较，就是拼劲儿很足。嗯嗯，在场上就是不管你落后多少分，都不会轻易放弃的那种。嗯，是。有很多球迷说王芷怡的打法像陈雨菲，你觉得像吗？有一点点吧。八比七。八比七啊，比分还是没有拉开。是。哇，想法很好啊，但是很可惜，九出了边线。这球和冰娇推的也不够到位，主要是。十比七，界外，十一。比七，这几分都是王芷怡的一个主动的失误。是。王芷怡的身体素质还是不错的。嗯，对，平时训练的时候，什么力量方面、跑步方面都是比较出色的。
20秒。继续比赛，11-7。好，比赛继续，11-7。12-7，王芷怡先失误。有些失误会是因为自己的在以某一个阶段当中的体能出现问题而导致。嗯，会，因为像刚才那种多拍过后，可能就是精力啊，包括就是腿啊，都会出现一些很酸嘛，会有一点控制不住。发球八，比十二。往前刚才搓的质量很高，就算何冰娇就是抢到很高的点，也不是很好处理。开局这段时间到目前为止，何冰娇的主动进攻是比较多的，所以她体能消耗也会大一些。好球，好球，好发球，13，比8。我们在场边看何冰娇的头发已经开始成一绺一绺了啊，这个出汗是比较多。他平时也喜欢爱出汗，爱出汗。在海南这个位置上呢，地理位置又比较热啊，所以在这里训练是对队员们意志品质的一个考验。是。界内。界内。14。但是也还好，球馆会开空调。那平时你们会拉练吗？比如说爬山呀，然后跑，会，也会的呀，经常在这边爬山。那确实考验意志品质了。那确实是有点累的。好球，15-8，给自己创造出机会了。对，还是。主要控制王芷怡的正手去。漂亮。16。何冰娇变化还是挺多的。这个球就明显就又在打人家的头顶去了。所以感觉他的出球线路更丰富一些啊。对。发球的变化。好球。好球。
十七，皮球跟杀球结合的也还可以，而且今天和平鸟的失误异常的少，所以没有什么太多的破绽，王芷怡这边就比较麻烦。嗯，这段时间也迅速的跳分，十七比八，是，主要是自己没失误。对。八罚球，九比十七。八罚球，十八。那个后场已经压得很被动，何明娇只能就是抛给他或者挑起来，只能是防守防守了啊。但很可惜自己失误。对。八八球，十比十八。漂亮！进内，十一，正手抓的很快，比十八。这就是打连贯啊。嗯，对。好，界内。十二比十八。重复压何冰娇的头顶。而且这段时间何冰娇进攻嘛，也是有点累了。因为跟左手打还是主要是围绕他的头顶去做文章。好球，十三比十八。球十九比十三，主动跟对手去抽挡。所以现在双打单打的技术有很多都是互通的啊。对，因为我们平时训练也会专门会练一下这种抽挡。嗯，因为比赛中有一些就是战术可能需要的。嗯，需要把比如说其他前后场的一些技术串联起来啊。对，可能就是突然改变一下战术嘛，然后就可以跟对方。形成抽挡啊，就是也是战术的一部分。二十，动作有点大。十三，是那种主动的变线啊，结果出现了失误。他想就是抽他的头顶去。对对。其实想法很好啊，嗯，还是围绕着何冰娇的头顶区在做文章，出了变线，八罚球十四比二十。
好球，漂亮，这拍21抓了，第十四啊，很果断。第一局比赛结束，那拍吊完对手，他就准备了这拍。再见。哎，你也丢 M 球。这一局从开局的时候，王志怡还是能够跟何平娇压得住的，但是到了中局阶段，尤其是到了7分以后，让何平娇迅速跳分，自己几乎没怎么得分。妍妍你怎么看这种情况？是他自己打的问题不好，主动失误太多，还是说何平娇的今天？刚才你也说到了，何平娇今天的失误少是吧？自己控制得很好，是他自己是何平娇打得好，还是王志怡自己出了问题？我觉得都有吧，因为从7比7吧之后。然后王志怡就没有得分，一个是自己的前几拍失误有点多了，然后再有一个就是11分过后，我觉得何冰娇的今天失误很少，然后包括她进攻都很有效果，所以王志怡就感觉没有什么办法，主要还是看第二局，就是在可能第一局何冰娇的体能这边消耗的也比较多，看他第二局能不能再像第一局那样。嗯，确实是何冰娇的这些头发就已经全湿了啊。第二局看王志怡怎么去防守吧，或者说用进攻来怎么打破一下何冰娇的节奏。有一些非受迫性的失误啊，王志怡还是要注意一下。对，或者说是怎么王志怡怎么就是限制一下何冰娇，就是把他的那个连贯的节奏给破掉。嗯，第二局比赛开始，0比0，双方的第二局的比赛，第一局是何冰娇先拿下一局，何冰娇发球，发球1比0，而且王志怡呢也要打得更兴奋一点啊。是。底线，2比0，发球，他目的性还是很强的，对，还是在压何冰娇的头顶去，不过可惜界外了。好球！这个高质量的回球，2比2，往前都比较细腻。3比2，没过。发球3。看看王志怡能不能咬得住。
19年王治郅的这个在国际比赛当中的战绩还是不错的。嗯。啊，包括美国公开赛、奥地利挑战赛，还包括像荷兰公开赛，都是拿到了冠军。三，这个球也是看到了王治郅已经在全力防了，是想要改变一下，但是很可惜失误了。3-3，很可惜啊，很可惜。发发球，是，也给自己创造出了机会。对，头顶压得非常好。是，而且也刚才那个球也抢到了很高的点。所以刚才这个球，妍妍，你觉得是他的这个技术动作出了点问题，太着急了，还是说心态的问题？有一点着急吧，我觉得。有点着急，顺手就接外出去了。发球，六，4，看到机会了啊！对，是强行的回放，还是希望对方跳起来给自己创造机会啊？嗯。但是这个球王治郅的错球的质量也很高。对，都比较高质量。8，都比较主动失误开始变多了。对。机会来了，好球！9，这次没有再错过。这一块进攻攻得很好。9-4。第二局开局，何冰娇的速度明显没有第一局快。对，也没有第一局那么耐心感觉。然后王治郅这边加强了一些下压球。啊，出了底线。10-4。现在何冰娇急需要来得一分，来调整一下啊，连续的丢分。好球，进内，发发球，5-10。
一的防守做得非常好，是踢掉一板，漂亮，十一抓到了对手的搓球，双方进入间歇。这段时间是何冰娇的体能出现问题了吗？我觉得也不完全是，因为这段时间王芷怡打得非常好，包括王芷怡的速度，就是一直保持在一个很高速的状态下，还可以就是进攻下压，然后还针对何冰娇的头顶吧，然后也是有一些效果的，然后包括何冰娇一些主动失误，所以比分一下子就跳开了，而且拉开的比较快啊。对，20秒，继续比赛，11-5。接内了，12，杀上网还是很果断的，5。正手这拍杀的质量很好，也敢于去给对角啊，给一块歇歇，很果断。接内，13-5。王芷怡这边应该是有一点点逆风的，抛罚球，6。对，你说到这个逆风的问题，我还真是观察了一下，确实是这样啊。我们可以看头顶上这个国旗就能看得出来啊。对。去的压何冰娇的头顶，劈掉一板，双方其实打的都很耐心，是，对，这个多拍第6，不管是王芷怡的防守还是何冰娇的进攻打得都非常好。因为这段时间何冰娇的失误比较多，所以刚才看即便是有后场的突击的机会啊，他也没有太敢于去冒进去突击，对，还是要把他拉起来稳定，而且一些推球的出底线比较多。球，抛罚球，7。这拍王芷怡给的不是很到位，让何冰娇抓住了机会。而且何冰娇这一拍抓连贯抓得很好。对。
这样近距离的看，何冰娇确实瘦了好多。原来就感觉何冰娇是个胖胖胖的这种感觉啊。八比十四，还有机会，八比十四，看看何冰娇怎么样能够在这段时间当中调整好。又是昏王，方法球，十五。今天王直接打很多个昏王。界外，发发球，九比十五。好球，十，这个球动作一致性非常高，对，而且球速也很快的，下来。界外是刚才那个很有可能出边线，好球，这球被抓到了，对，判罚球，十六比十，已经是迎上去要抓对方了，对，十七比十，好吧，球十一，有一个预判，要抓他的正手，就是自己没打下去，脚还是稍微慢了一点。妈妈球十八比十一，各位啊，和平交的失误，十九对比十一，还是有一些顺风的，我觉得。
传发球，十二，十九，还是要更耐心一点啊！现在还是有机会的，十二比十九。好的，这个防守也十三，是第十九，看看通过这两次的防守能不能把自己的这个士气再提升上来啊。何文娇这段时间失误比较多，自己呢打得也比较郁闷，本来都是一些机会球，有一些是可以得分的。十四比十九，王子怡，王子怡，我也感觉像接吻。比赛当中都会有这种客观因素存在的，裁判也是比赛的一部分。而且一般情况之下，做出了判罚之后是不会更改的。是的。十五比十九。看看王子怡怎么调整。嗯，这个很关键啊。喂。发罚球，二十比十五，第二局比赛局点。界外，二十一比十五，第二局比赛结束。一个，虽然刚才有一个球裁判是判了界内，但是还是顺利的拿下了这一局。嗯，二十一比十五。妍妍怎么来看这一局的比赛？这一局还是我觉得一个是何冰娇的失误吧，还有一个我觉得王芷怡的进攻的一些落点打得也非常开，也是一个迫使何冰娇失误的原因。嗯，不像第一局打得那么拘谨了。对，然后还有就是我觉得顺风边确实是对于我们单打来说就是没有那么好打，因为我们还是主要也要控制对方的后场。就是谁在逆风，谁就是比较敢去敢打一些，对，敢发力啊。对，嗯。而且像何冰娇很多其实是往前是竖拍，就是机会还可以的情况下推出界，也比较可惜。对对对。
感觉何冰娇的体能消耗也比较大啊。嗯，因为前面一局一直在进攻嘛。第一局的进攻成功率还是会明显跟第二局有个对比，对吧？是。第三局比赛开始，双方的决胜局0-0。王志怡发球，进内。判断失误。换罚球1-0。三局还是也要看一个开局。嗯，是看谁先进入状态啊。对，就比如像上一场女双，如果要是一方落后太多，也就是不太好打。所以抢开局也很重要。王志怡自己调整一下啊，自己跳几下，然后调整一下。嗯。漂亮，3-0。啊，决胜局开局0-3落后，王志怡。对，刚才王志怡那个挑球其实也是收着劲儿了，也是不太敢发力。是。换发球1-3。漂亮，这个球是接内的。嗯，很耐心的拉开，而且质量都很高。对，打得很开，出了底线。2-3。看看谁更耐心。出了底线，对，3-3。可能太想打到位了。嗯，而且感觉现在王志怡他在控制着，对，他在自己调整啊，他在自己控制节奏。换罚球4-3。何冰娇从第二局开始就一直打得比较沉闷。
再加上他失误比较多。对。球好球，发发球是比试，比较过来一下。这球踢的速度也很快。是，这个球可能和平交认为是出界了。嗯。五比四，还是要快点调整过来。对，感觉最近这段时间一直是打得比较沉闷的状态。嗯。是不是有时候在场上，队员通过这种喊一喊呀、也能够把自己的状态调整一下？对，就可能让自己打得更兴奋、更投入一些。界外，但有的队员就是喜欢发球，喜欢就是用喊叫的方式，但是有的人就是也不喜欢这样，对，看个人吧。这一拍压何冰娇的头顶是非常成功的。对，而且何冰娇现在就是基本上都是后场球都是往下打，就是也不给王芷怡那么多的机会。发发球六，现在王芷怡的防守节奏感觉很好。嗯，就整体来说还是要比何冰娇打得更兴奋一点。嗯，对。但是现在呢，比分并没有被拉开啊，这一点对于何冰娇来说是比较好的。虽然打的感觉在场面上是比较闷一点啊，但是比分并没有拉开。嗯，看看他能不能迅速调整过来啊，因为第二局整局打都是打的比较被动一点。球，发发球，七比六，球不过头。
高质量的勾对角，漂亮。哦，这个多拍太好听了。是，看谁更加耐心。就是压他破的，劈掉一半，漂亮。8-6。这个回合对体能消耗太大了，双方都消耗很大。嗯，看看谁先能够突破体能这个瓶颈啊。9-6。王芷怡这段时间战术执行的很明确，就是通过压后场来让自己得到主动的机会。看看何冰娇能够怎么样去调整一下啊！现在明显感觉她在场面上脚步明显要慢了。看看怎么能化解一下王芷怡的这个战术。10-6，一下被跳开。对，好球！哦，摆脱的非常漂亮。对。哇 ！PY， 发发球，7-10，在被动的情况之下，还想打一个比较好的落点啊。对，想通过对角线来让自己摆脱这种困境，但实在有点太被动。对，太被动了，这太被动就还不如先过渡好再说啊。有时候在被动的情况之下，还是要承认被动啊，先过渡好再说。嗯，因为下一拍还有机会。还有机会，对。比赛继续，7-10。7-10。好球！又是一个高质量的多拍。8-10。现在何冰娇首先要做到的就是不失误啊，因为她体能下降的比较快，对，先不要失误。感觉她有点累吧？对。每个回合之间，她都要需要调整一段时间。是。
九比十追上来了。王芷怡可能那边体能也有一些下降。嗯，连续打了几个多拍啊，双方都很累。十比十，差点接过，双方交换响击，十一，质量还是很高，是给自己创造了突击的机会。很多进攻机会都是这样创造出20秒。继续比赛。双方的比赛继续，11比10，现在王芷怡领先一分。球感觉和平将缓过气儿，12比10，休息了一下感觉。对，好像已经过了那个体能的坎儿了，感觉啊，又可以出现这种双脚的跳杀呀、全力的杀的这种情况。对，有点加速的感觉。嗯，对。但王芷怡这边防的也很好，是比较。而且王芷怡的正手劈对角，这块危险很大。换发球，11比12。
好球，热情可能抽到，比十二。这比赛精彩了，看谁能够咬牙坚持住啊！嗯。就现在看谁的细节上面做。对，有时候先到这个体能极限也未必是一件坏事，说不定你是先度过这道坎的那个人啊。对。哎呀，可惜了，太可惜了。十三，这个回合何冰娇打的还是很主动的。嗯，控制的比较好。是，而且也是控制住王芷怡的底线。对，而且打得很开啊。又是一个搓放网的失误，嗯，还是要控制主动失误。对，和上一次失误几乎是同一个点啊，其他的位置都打得很好的，线路也很清晰。就是一点小细节要处理更好。这几个球王芷怡的防守也非常好。嗯，现在王芷怡不再主动去进攻了啊，先保证不失误再说。嗯，先稳定住，因为球都很到位。对，谁先攻可能死的就更快。对，其实这盘对，好球，漂亮哦，体能消耗很大。球十三，这一分对于何冰娇来说很重要啊。刚才因为自己的失误连丢两分，如果这一分再拿不下来，自己体能消耗又很大。太累了，太累了。王芷怡就是这种韧劲儿比较好。啊。嗯。他每一分都跟你这样耗。嗯。调整一下。换换球，擦擦汗，调整一下。对。
好球。轻重结合，嗯，看王志怡还是稳定住防守，防得也很合理。他出球，哇，角度打得很开，大对角，哎呀，其实这球还是很清楚的，脑子还是很清楚的。可惜的是落点没有控制好，连续两个这种多拍。如果这个球打过去的话，又是让何冰娇一个大对角的跑动。比分又追平了。继续比赛，好球，十五高点之后就是稍微停顿了一下，嗯，也破坏了王芷怡的节奏。对，因为王芷怡可能准备都在她的铺后场啊一些球场。好球，十六。何冰娇还是连续的第十四软压上网，给自己创造出一些机会。半场球，放罚球，十五比十六。高质量的托球给自己创造了突击的机会，而且这一分也拿下来了，十五比十六。好球，又一个滚网，又一个擦网，连续两个擦网球，十六平，第十六。第十六，战术还是很明确。嗯，看何冰娇这边要怎么调整一下，毕竟对方打了两个性命球。对，先保证不失误啊，这段时间啊。心态上肯定会有一点。对。短球。接外。抛发球，十七，第十七。关键分，
回合太艰苦了。我们在场边其实也能听到王芷怡的喘气喘气声音，因为我们这个转播席离王芷怡这边很近。十八，哦，太累了，太辛苦了，但是很精彩。对，很精彩这个回合。而且他们两个对角线的角度打得都很开，其实最后几分就看谁能熬得住，然后再从中找一些机会球。首先还是要保证自己的主动失误，就是关键分了嘛，先不要轻易送分啊。对，18-17，何冰娇再次领先一分。又是回搓。界外判罚球，18-18，自己先犯错了。其实前面那几个球防的都很好了，就看谁不犯错误啊。对，现在体能消耗都太大了。对，因为你不失误，下一个球对方可能就失误。对对对。王芷怡发球，他发球，19，18，然后让对手挑球，他就有机会，就是发挥他的进攻，或者再重复拉对手一个拉头顶啊，对，让对手更被动，然后下一拍他就更好打。是，但是这个球很可惜。对，可能就是也是有点着急，想压他再深一点。而且越是体能消耗比较大的时候，他越可能控制不住自己的。对对对。19-18，何冰娇再次领先一分。突击，就爱和上一次何冰娇丢分是一样的。19-19，同一个点，同一个点，头顶的杀直线再次出边线。最后两分。回放再跳起来，哇，漂亮，哇，漂亮，好球好球，罚球20，刚才那个半场球太可惜了，没杀死。第三局比赛起点，全场场景。而且这个回合在双方体能消耗都比较大的情况之下，速度还很快。这个回合，对，何冰娇也喊出来了。很精彩的一个回合，关键谢谢。20-19。这场女单的比赛。应该是到目前为止，竞争的最激烈的一场比赛，最精彩的、啊、最精彩的一场比赛，咬得最紧的一场比赛，质量比较高。对，好不好？跳起来！哇，下压一板，这个球
21，对，19。全场比赛结束，何冰娇很兴奋啊，这场球拿得不容易，何冰娇胜，都不容易。对对对，我们请妍妍来点评一下这场比赛。其实双方的打法我觉得大家应该看得也比较清楚了嘛，一个就是何冰娇通过一些进攻来就是给自己创造出更好的机会，而王子怡这边呢一般是通过防守，然后还有就是压何冰娇的头顶去，然后而且王子怡防守的节奏啊都非常好，但是后面我觉得还是输球还是一些细节上面吧，因为就这么两分嘛，你说实力差距多大那肯定是不可能，其实输个两三分都是一些细节上面没有处理好，可能王子怡后面打得再严谨一点，然后刚才那个接杀球包括前面10-6领先吧，然后也是自己的连续两个的非受迫性失误造成的，所以让何冰娇追上来了，追上来之后比分相持呢，就是谁赢谁输就不好说了。对对对，因为两个人的水平基本上也实力相当嘛，就看是谁的细节处理得更好一点。这场球结束了之后呢，在